前面到当雄县了，距离羊八井80公里，拉萨161公里。这县城左右两边还是说是一个中轴线？左两边。左两边还是蛮大的啊、哦。谢谢你啊，扎西的了。扎西的了。走了。当雄的农贸市场，卖牛肉的，这边牛肉50块钱一斤，牛骨头40，看这个牛头，威武霸气，这牛角，帅呆了。你好，扎西的了。13岁。几年级了？6年级。藏式建筑，藏族的餐厅、商店。这天空中的云彩要掉下来了。离开当雄，去往羊八井。我都在做。啊，什么名儿抖音？我叫耿老七。耿老七。对。老七。哇，这个车牛逼啊！这车是你自己加上面加太阳能板改的是吧？不缺别的东西吗？啥都不缺。一个自驾的大哥。山东的啊、哦，你晚上怎么睡？睡车里哦。睡车里，你看我这。车里。哎。GoPro。哦呦喂，牛，太。哈拉少了。哈拉少。太哈拉少了，真哈拉少。这一路上去信号不太好啊。啊，对，信号不太好。现在走到了宁中乡，距离羊八井还有52公里。这边房子是修好，还没有用起来，在出租。这是我今天晚上住宿的地方，搭在这个地方了。那边在煮着饭，煮点稀饭。今天晚上，然后这是昨天在当雄县打包的菜，这是个蒸蛋，这是个口水鸡，今天晚上给它吃了。现在我距离拉萨还有138公里，这是我今天晚上露营的地点。我是老七，一个自由的灵魂，孤独的行者。